老台语讲新闻，世界大小事拢捌招闻。讲新闻老台语，国内外大小事咱尾头来讲起。讲到时间咧过真紧，一万年守一个又搁要过年。当年过新年，无论是咱台湾或者是外国出名地标，拢有放烟火、倒大秒数的活动。另外，嘛有迎接新年头一个日出，日头拍蒲光，代表讲迎新起居，新的一年新的开始，望一切圆满搁顺遂。讲新闻老台语，时间到主播。陈彦伟，讲新闻老台语，国内外大小事咱尾头来讲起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彦伟。过去几天就准备要迎接跨年啊！你敢想好今年要去倒位来跨年啊？好，今仔日老台语讲新闻，向大家做回来介绍国内啊个国外跨年庆祝活动。第一张图，咱先来看卖讲到这跨年哦，大家跨年到底要安怎讲？有人叫做跨年，有人叫做是跨年，有人叫做是汉年。来看卖外国庆祝部分，第一个先看卖这纽西兰是全世界上早迎接这新年的国家之一。大家来到纽西兰，都会想要看到这天空塔，啊个这奥克兰的这海湾大桥。另外来看卖澳洲的这雪梨烟火表演，是伫暗时9点有一场叫做家庭烟火。另外半暝12点有这跨年烟火。这摆时间是720秒左右。来看卖英国伦敦的部分，互人叫做是全欧洲上水的这烟火表演。另外嘛有10万民众会当近距离来欣赏这烟火表演。上尾一个外国的部分来看卖，大家拢会想要来到这美国纽约时代广场，来到这会看啥物呢？看这水晶球，啊个这五花杂色这纸片拢总落来，现场有够水，有够精彩。好，看完外国的部分，来看国内部分。第一个来看卖，就是台北101。台北101今年的这烟火有300秒左右。另外真特别，就是今年头一摆加入这日本彩色的这烟火。好，另外看卖就是台中的部分，同款嘛是300秒，啊，不过真特别是有全台湾上大这摩天轮。好，看完台中来看卖高雄，高雄今年烟火上久是999秒。上尾一来看卖花莲嘛真特别，花莲烟火有200公尺，另外呢这效果嘛来到600公尺左右，真正是有够精彩，有够水。好，看完这烟火表演了后，大家来看卖就是上期待，跨年了后爱看啥物？跨年了后爱看这曙光。讲到这曙光哦，台语到底要安怎讲？除了叫做曙光以外，第二来看卖，某人叫做是日出，某人叫是拍蒲光，某人讲做是八舞啊光，啊个人叫做是啥物？叫做黎明甲铁盒，这拢是台语曙光的讲法。好，讲到曙光，今年全台湾上早曙光出现伫倒位，出现伫花莲的碧南山，时间是伫早起6点28分。好，本岛平地上早曙光出现伫高兰比灯塔，时间是伫早起6点34分11秒。看完本岛以外来看嘛，外岛的部分上早曙光出现伫红头树，时间是伫早起6点29分07秒。好，这就是今年上早曙光。好，无论如何，还是来提早祝大家跨年新年快乐。好，这就是今仔日老台语讲新闻的时间。